有请 BOSS 汽车系统事业部中国区总经理周月良。好，各位行业同仁、各位伙伴，大家下午好！很荣幸，也很高兴，在太湖之滨跟各位行业的伙伴又一年一次相聚在这个高通的峰会上，也非常感谢高通提供这样一个平台给到我们。那同样的，先简单的介绍一下我们的公司。BOSS 是麻省理工学院的教授 Dr. BOSS。在62年前创立的，也是业内原因重现技术的引领者。那大家有的时候在我们可能总部的那个大楼前会看到一句 slogan， 我们一直放在那边，是当年 Dr. Bose 说的 "Never lose your imagination"， 永远不要让你的想象力枯竭。也就是说，坚持不断的创新和一些对新技术的追求，一直是我们公司的一个核心的理念。这个价值观呢，也激励着 BOSS 公司的每一个人和每一代人，让我们始终致力于为消费者创造真实生动的声音体验，并且持续推动音频科技的创新。同时呢，在汽车领域，我们也希望为车内的每一位驾乘者带来感官和情感的交互和全新的境界。所以呢，也希望借这个机会呢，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在这个领域的一些思考和一些成果，尤其是应对于中国目前这样一个非常卷，但是又对创新、对成本、对速度极度要求高的一个市场环境下，我们怎么样去应对？那首先 ，BOSS 还是非常坚持以用户为核心，我们秉承着对声学、对音乐的热爱。也吸引着我们有相同热爱的一些人们共同来携手好的音响和一些声学的一些体验，来满足用户多样性的一个需求。当今的汽车竞争态势，尤其是对智能座舱里面的声学的需求的要求非常的高。消费者他不仅仅只是说我只是要听一个响。它其实，在车舱里面的多场景、多用途，甚至一个座位个性化的这个要求上，比以前有了明显的这个要求的提升和对质量 performance 要求的提升。过去人们更多满足于只是点对点的一个旅程，但是目前我们可以看到，无论是无麦 K 歌啊，还是不同座位的这样一个个性化的场景。或者说，我们有前后舱不同的这个音量偏源的情况下，怎么样去互不干扰，同时又给每个座位提供非常好的这个体验？这个是我们目前一直在致力于持续推进和把我们的一些前沿的技术推到我们的市场，包括给我们的客户和用户的车里面。那今天的话呢，其实也是这个机会给大家介绍一些我们已经量产的和在即将开发中的一些新的这个技术。那所有的这些技术和一些新的 feature， 它其实有一个非常强的一个技术的基底，在我们内部呢，我们把它叫做 PSR 智能音频引擎，这是一个全新一代的软件算法的平台。在未来的这个很多的车舱内的这个个性化的体验里面，我们认为音频的这个趋势已经不是堆料、堆参数，或者说去把一些功放的瓦数往上去推，这个不是未来的趋势了。我们认为真正的对音频的体验，将来的趋势一定是把好的算法、好的体验，然后融入到多场景的这个个性化的用户的体验当中。所以这也是为什么从 BOSS 的角度来讲，我们在这个技术的基底上，运用我们独特的逻辑，应用机器学习过去积累的那么多年的声学的指纹参数，然后对不同位置、不同类型的扬声器的声音的发出和到达的时间相位做精准的集成的控制。
这也是为了每个座位能够都得到非常精准的声像和宽广的声场，让驾乘者在不管是什么样的场景下，把它从聆听声音和与声音融为一体。那 PSR 是 BOSE 专门应对未来或者说我们现在当前的大环境对于汽车音响或者说车舱音频这样一个需求变革的一个产物。那它应对了非常复杂性的挑战，同时呢，它对很多各项的音频的这个参数都有一个明显的提升，而且相比于传统的很多的算法会放在一个 DSP 功放当中。那未来的这些最新的音频的这些技术，可以通过快速的 OTA 的迭代，通过中央集成的这样一个方式，和 SOC 的伙伴一起合作共创，能够更加灵活的扩展整个设计架构，同时呢，适配不同类型级别的音响系统，然后也可以部署在多个不同的音频架构之中，所以它的部署的便利性，它的对新的OTA 的这些灵活度，还有就是综合成本的这个控制，其实都是一个非常有用的一个方法。那刚才介绍的这一部分，在这个技术的这个基石或者我们叫算法平台上，会有多个不同的音频技术或者说音频的这样一个体验技术的一个产生。举个例子 ，BOSE 有非常目前已经上 EX 的一个技术。这个技术的本身呢，它是会把无论是您是2D 音源还是3D 音源，或者说您在硬件布置上是否有顶棚扬声器或者没有顶棚扬声器，我们都有各种不同的方案可以把它打造成一个3D 音效。那 BOSE 的3D 音效一定是会基于保留优质的声学的音频的 performance 的效果的基础上，再加上了垂直、高度和空间感，使整个3D 的这个声效更加的突出。所以无论车的这个我们说里面的驾乘者的人数啊，包括不同的音乐的元素，我们都可以有一个非常好的这样一个算法把它还原。所以这个技术呢，目前我们已经在几款量产车上搭载了，包括大家看到我们外面的有个展台，我们有我们的这个最新量产的奥迪 7X 的这样一款车，也搭载了这个技术。那同时还有一个我们觉得是将来非常重要的一个场景化的技术，在 BOSE 内部我们是叫 C-Centric， 它是基于我刚才说的 PSR 的一个智能音频平台，再加上 BOSE 独创的 Ultra Near Field 超近场头枕扬声器打造的一个个性化座椅声场技术，然后它是用来实现丰富的个性化聆听体验，然后满足不同应用场景、不同座位的驾乘者的一个体验。那这个技术呢，其实它的本身来讲的话，它是一个软硬结合的这样一个技术，但是它对硬件的依赖其实不仅仅是头枕的扬声器，我们的做法可能跟很多传统的行业的一些做法有些不太一样。传统的行业在做一些传统的一些厂商在做一些所谓的个性化声场的时候，可能用的一个比较简单的方式，就是用头枕扬声器发声，然后车内的扬声器 mute 掉。那从技术实现的角度来讲呢，这个方式可能是会相对比较方便的去实现，但是从效果角度来讲，可能会有些打折扣。BOSE 的这个案呢，其实我们是协同了已经有在门上或者说车舱里面不同扬声器一起工作，但是你可能从感知上角度来讲，你没有那么明显的感知，因为如果单纯的是头枕扬声器的话，它在频谱上它是有缺失的，所以我们其实应用的是多扬声器，但是通过独特的算法调教，甚至于说，如果我在有些场景上需要后排安静的时候，我会用一些类似于主动降噪的一些算法，同时 mix 在一起，来达到一个不管是希望听到声音的人和希望安静的人都有一个非常好的效果。那在这样一个技术的一个核心基础下，我们会实现多场景不同用途的这样一个体验。举个例子，当您是一个主驾的一个思想模式的时候，您在开车，车里面有个乘客，或者说有一个电话进来的时候，这个电话比较隐私，您也不希望这个声音有别人被打扰到或者听到，那这是一个比较
有用的我们叫主驾思想的一个通话模式。那同时还有一种就是，当我主驾自己在听歌的时候，我的其他的座位他希望一个比较安静的一个场景，或者说后排可能有老人有小孩需要休息的时候，他怎么样把这个既能够让您听歌的人能够得到一个非常好的效果，同时让希望保持安静休息的时候有一个比较好的一个环境。那所有的这些新的技术，它在传统的这个模式里面、架构里面，大家可能知道它会有一个 DSP 的一个独立的功放。但是随着我们现在 SOC 包括我们的这个算法中央集成式的这样一个架构，我们也可以把它其实 move 到我们的车舱的这个 SOC 里面。这个其实对车厂来讲，或者对我们来讲，也是一个比较大的应对于软件定义汽车时代的一个解决方案的一个革新。那这个方案里面，其实它会有很优势的一个体现。一个的话呢，就是从综合产品的角度来讲，软硬结合了以后，相对来讲可以进一步的一些去降低硬件的这个成本和整个车舱的这套音响系统的综合的一个成本。那同时通过软件迭代的一些方式，它可以快速的来应用一些最新的一些我们叫新的版本或者 OTA 的版本来快速迭代整个效果，和一些新的一些算法和技术上车。那这也是依赖于我们的 SOC 和 IVI 的软件标准的进一步upper integration 的一个条件。同时呢，一些大算力的芯片的一些植入，给到汽车整个我们叫音响的这个 upper integration 提供了非常好的这样一个软件向上集成的这样一个趋势。那高通呢，也一直是我们在这个中央集成式或者我们叫 upper integration 方案上非常重要的合作伙伴。BOSS 我们也将我们自己特有的一些音频的算法集成到高通骁龙的芯片当中，然后把整个车舱的音频的体验的技术和交互提升到一个全新的维度。那在保留了 BOSS 产品和技术一如既往的出色的性能和我们品牌力的同时，那我们也降低了设计开发的复杂性，同时我们高效的利用了算力的资源以及我们内部开发的一些平台化的资源，然后赋予更多的个性化的体验和未来可扩展的无限的可能。所以我们也期待和在场的各位 OEM 的厂商以及我们 Tier 1的合作伙伴，包括我们很多算法的合作伙伴，一起深入的探讨合作，如何将我们整个智能座舱的生态，或者说我们的智能座舱的音频的这样一个生态，能够继续把它做强给做大。所以也欢迎和在座的伙伴们再进一步的探讨，同时也欢迎大家有时间的话可以去我们的讲台上体验一下我们最新的一个系统的一些方案，在我们的这个奥迪A7X上的一些呈现。那最后谢谢大家，期待跟大家进一步的交流，谢谢。接下来，掌声有请合肥浩飞汽车科技有限公司音效产品研发总监陶然。各位这个高通的合作伙伴，大家好，我是来自于合肥浩飞汽车的陶然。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 AI 驱动下车载音频系统的一个设计，也是跟声音相关的。对，为什么讲这个呢？因为现在 AI 逐渐成效，就是作为一个行业的从业者吧，就是我们在大模型加端侧的 AI 加音频如何去结合，来重新定义这样的一个赛道。包括今天在 AI 的浪潮下，咱们怎么去开始就是改写这样的车载音频的一个时间点，如何去结合 AI 来做产品设计，做那个技术的底座，包懂一些生态，以及对这些音频系统有哪些要求，都是我们这几年一直在思考和实践的一个事情。首先讲一下车载音频的发展现状啊，这个啰嗦一下，就是大概可以分为3个阶段吧，一个是硬件定义这样的一个硬件的时代，然后第2个就是 DSP 调音的这样一个时代，第3个就是车载AI 就是到来之后，我们怎么去重新定义这样的一个音频的时代。在上个世纪的80年代，车内主要是通过喇叭数，包括功率数来呈现，并且
大家都是在堆参数、拼堆料。然后呢，后来就是说进入了新世纪之后，随着 DSP 技术的一个发展，特别是以 ADI、TI 这样的一个 DSP 为代表进入了车载音频，然后满足了车载数字信号处理的一个基本的要求，然后通过算法、通过软件、通过调音，能够实现这样的一个定义印制的一个效果。再后来的话，就是到了这几年吧，就是随着 AI 技术的一个发展，我觉得就是如何去实现场景的定义、环境的感知以及用户的匹配，并且动态的、实时的控制这样的一个音质参数，是这个时代车载音频的一个最大的命题。随着这样的一个时代的到来啊，我们面临的一个挑战，我觉得可能要从车辆的使用场景来看。因为现在的车不仅要随着环境、随着人、驾乘人员，包括实车的一个场景发生动态变化。这些动态变化的一个环境，它不仅在噪声上，它在驾乘人员的不同的年龄、性别、职业以及爱好上都有所不同。有的人喜欢醇厚的低音，也有的人喜欢就是清澈的高音，可能大家的胃口都不太一致。然后同时呢，现在的车也不再是一个没需求吧，他在比如说有的人在车里面去看电影，有的是要 K 歌，还有露营等等这样不同的场景，它对音频的需求也是不同的，所以出现了不同的需求下来那个争抢同一套扬声器的这样的一个问题。所以说，在这样的一个 AI 的一个场景下，我们车载音频如何去发展？我们首先就是我觉得车载音频它肯定是一个感知加决策加自适应的这样的一个调控形成这样的一个逻辑的业务闭环。在环境感知上，我们怎么能够实时的感受到我们当时所处的这样的一个环境？同时在用户驾乘人员的用户上，我们怎么去感受到驾乘人员的他的一个特点，然后为每个人去构建一份声音的画像，为每个人创建一个调音的曲线。然后在场景上，怎么知道你是处在一个比如说高速上，还是说一个安静的环境里边，还是说你是在休眠，还是在车上有儿童？然后怎么去自动化的去调整这样的一个 EQ， 然后声场，然后实现这样的一个场景的切换。通过这些感知、决策以及动态的调整声学参数来拟人化这样的一个实际的业务逻辑，这个就是 AI 音频的一个发展逻辑。好，结合这样的一个发展逻辑的话，我觉得就是我们如果想要把这一块能够做到，就是从想清楚到卖得动的这样的一个价值链，那不仅仅是在产品设计，在技术的一个开发，包括生态合作的一个包容，还有一些量产落地的方案上，都要有不同的一些创新。那在产品上，我们怎么能够抓住用户的特点，去设计出一些更沉浸式的场景体验？在技术上，我们怎么能够把比如说AI 的大模型，然后算子、SDK、平台、链路等等一系列的技术，能够整合成一套系统，它大到一个操作系统，小到一个电阻电容，它如何去承载一个产品的需求？然后在生态上，就这些年的车载音频的生态发展也远超了就是第二个阶段的这样的一个速度吧。然后从底层的芯片到第三方的一个系统，然后到流媒体、有声书等等这一块的生态链的发展也都是在加速进行当中。有了好的生态，有了好的技术，有了好的产品设计，那如果没办法去做到落地，它也没办法去实现这样的一个价值交付。所以我们接下来重点要讲一下，就是产品设计和技术以及量产这一块，以及他们对这样的一个系统的一个要求。好，在产品设计上呢，我们主要是结合就是电动车，因为现在就是更大更安静嘛，然后我们的音响配置也很高，同时呢，我们也有车里面成熟的 AI 的模型，然后实现了这样的一个5大的一个交汇。构建成了一个车载音频的这样的一个黄金时代吧，就是从而引申出更多的需求。但是现在有了更高的天花板之后，我们的声音的差异化的窗口也就会比较大。然后行业的诉求呢，就是既要给用户带来一个沉浸式、个性化的座舱的体验，又要在工程上实现高效、稳定、可落站的一个车规级的一个落地的要求。同时呢，还要构建核心的一个行业能力。对，所以说。在客户端的话，我们如何去突出硬件的价值，
然后如何包装成真正的软件来定义音响的这样的一个产品，以及就是怎么去给客户讲出一个有价值链的这样的一个感知的故事。然后在用户侧的话，大家可能现在的用户要求也比较高啊，也不仅仅是去听一个响，而且是要沉浸式的，要有情感共鸣，还要有更丰富的功能，因为它有不同的场景，所以它对声音的要求永远都是一个有不同需求的这样的一个场景。没有啊，我刚才找。对，结合这些场景，我们以 AI 驱动为模型，然后让声音怎么去做到更好听，然后在车内怎么去重建我们的音乐会、录音棚、爵士酒吧的这样的一个声学空间，并且对它们进行一个声道的渲染，形成一个360度的沉浸式的一个空间音频。然后在声场控制上以及内容的应用上，我们怎么能让座舱的声音更自在、更丰富？这些都是产品设计不仅要停留在音频的本身，还要和座舱和支架去结合。在这样的一个时代啊，就是说 AI 到来的时代，我觉得声音在座舱内已经不再是孤岛了，它和座舱的融合主要是通过我们主动的陪伴、语音的氛围以及个性化的这样的一个档案，来打造有智能座舱。然后所以说呢，我觉得声音在这个时代已经不再是配角，而是智能座舱和支架的一个核心赋能者。我另外一个。对，然后在座舱这一块，我们的有无麦 K 歌、声场分区，包括电影院模式、音乐厅模式，这些都能给用户去提供一个沉浸式的一个音效体验。然后在声纹识别、语义理解，也有能让用户的交互会更智能、更自然。所以说这里边我们涉及到从收音端到放映端的一个完美的一个完整的声音的一个闭环。然后单独任何一个功能单独来做，可能都做不出一个好的产品体验，必须是音效加语音的加大模型的一个融合。我们之前提到的都是一些产品的一个技术话术啊，就是用户他产品也不懂技术，用户呢但是他懂场景，他更关注的是场景。所以说在这个5个场景里面，我们怎么去通过场景化的设计来为用户带入更深的这样的一个深境，是我们就是一直坚持就是通过场景来带动产品设计的一个理念。好，下面讲一下就是这些产品这些需求，然后怎么去通过技术的方式能够落地下来。首先就说一下就是虚拟上火了，我们要在车里面大家可能更关注的是一个听感，就是一个音效如何去沉浸。所以说从2.0的立体声如何拆解出一个原本就存在的这样的一个空间信息，然后再渲染到多声道的这样的一个氧气里边去。在传统的一个音频的一个处理方案上，主要是通过神经元的一个分离，然后空间的一个重建，然后声场的校准3个方向去进行一些过程的分析，包括合成，最后通过 AI 的辅助。比如说我们可以通过模型的分离来分离出更精准的一些元素，同时在声场的构建上能够让它做到更精准的跟踪和自适应。然后这个是独立音区，独立音区的话大家也都知道，就是声场分区它主要是通过明暗区的一个对比度的构建来体现就是明区更清楚，暗区更安静的这样的一个所以说在这里面我们怎么通过 AI 来去辅助呢？那这里面就是在声学传递函数的测评上，我们知道声场分区的声学传递函数的测评都是大家在车辆静止的状况下发一个 chip 信号，然后去构建这样的一个声学传递函数。但是这个是一个静止的声学传递函数，那我们怎么通过 AI 的方式能够动态的，能够根据它的车窗的开关、用户的驾驶人员的坐姿，能够自适应的去给它匹配声学传递函数，这个也是一个话题。同时呢，在 AI 的姿态融合上，我们通过传统的固定的区域，比如说你把头枕的前方可能比如说20厘米这样的一个范围内，你在低头或者转头的时候，你的隔离度的效果就会变差。那 AI 在融合了之后，怎么通过摄像头的数据来实时的跟踪我们的头部的控制点？然后这个是声反馈，因为现在在车里边大家有做无麦 K 歌、做 ICC， 然后有做语音通话的，它们的大的区别其实就在于你的听音的对象、你的识音的成分。那这里面最大的核心的业务点呢，就是回声消除不干净、有消调、人声失真，对吧？然后呢，这里面就是在传统的 AEC 上，其实我们最怕的问题是什么？是最怕的是非线性。那
在 AI 介入进来之后，我们可以通过神经网络的直接构建端到端的一个回声消除的一个路径，然后应对非线性的一个失真以及多路径的反射。然后呢，在后端处理上，大家可能最担心的是什么？就是声音听不清。那这个我们在传统的方式上一般是都通过降噪，然后叫什么 BF 就是多数成型以及 AGC 这种方式来分模块独立的这样的一个处理。所以说在 AI 到来之后，我们可以把它作为一个整体的通过一体化的神经网络，然后同时去做处理，然后这样输出的声音会更清晰，也会更自然。然后在噪声的抑制、回声的噪声的抑制上，我们传统的方法一般都是固定阈值防啸叫，这样的会容易误触发，然后导致一些抑制不足。那 AI 的模型到来之后，我们可以通过预测风险，根据不同的场景来动态的调整它的纤薄深度。在主动降噪上，我们这个传统的一般都是要通过一些线性的 FIR 去构建这样的一个非线性的刺激声路径吧，对吧？然后在 AI 到来之后，我们可以通过一些神经的自适应滤波，包括路况的自适应、预测式的抗噪，就是我提前能够预判到你的颠簸，不再是一个就是慢拍的这样的一个参考音的到来。然后在虚拟传感上，我们也能够为每个乘客打造一个专属的这样的一个安静的区域。所以说这些算法、这些技术，它要落地的话，我们肯定要依赖一些算子清单。那这里面所列出来的算子清单，都是我们在不同的嵌入式平台上去沉淀下来的一个算子库。那我们也是通过模块化的方式，然后去标准的定义它的一些接口，它的代码复用率也能够达到60%以上。同时呢，我们针对不同的嵌入式平台去做了一个深度的优化，它的实时性、它的稳定性也都得到了一些保障。同时，针对 AI 到来之后，我们新增的一些 AI 的算法，如何把它封装成一个新的算子，也可以无缝的介入到这样的我们的一个架构里面去。然后，针对这样的一个算法，它在车上的一个部署环境，我们知道就是一般要不就是部署在车机的一个处理器 SOC 里面去，要不就是外置功放的这样的一个 DSP 里面去。但是无论哪种，就是这个部署的方式，它对声音的诉求都是一致的，就是要更清晰、更自然。那面临这样的一个诉求，其实我们在传输的链路设计上也有比较高的一个要求。那怎么去满足高采样率？甚至说一个 A to B 的总线，我可能要传输多种的采样率的音频，那以及高精度的这样的一个传输的需求，如何去防止它的失动？对，这一块都是对音频链路提出的一个巨大挑战，也是我们一个就是要求低延时、高保真、稳定性强、高带宽的这样的一个基本要求。在声音的链路上，就是我们不仅要就是有之前我们提到过的一些这些要求以外啊，我们可能有的音频链路它的也具备一些多场景多用途的这样的一个特征。那无论是上行的链路还是下行的链路，也不管它是空间音频还是主动降噪还是就是声反馈还是声场控制，其实我们的音频链路的传输都就是必须要满足的。如果你在满足不了的情况下，那你可能就要通过降采样或者说压缩或者场景这种方式解决，对吧？那这个一套好的音频架构，就是无论以上我们说的任何的算法、还链路以及不同的嵌入式平台的算子这样的一个部署的话，我们都需要一套好的音频架构。这套音频架构，我觉得就是它要从算法模块的集成度，然后参数控制的这样的一个监督，包括一些 log， 还有一些音频输入输出，包括硬件底座的适配性，还有控制模式以及它的调音的方式，都要做到这种兼容。一套好的音频架构，它不仅要满足工程的需求，更要满足一个业务的需求。这个是我们在高通的第5代，就是8x97的这个平台上，我们去做的一个算法的部署和规划。我们暂时用到了 NPU、CPU， 包括 DSP。然后这些算法呢，部署的算法就是它都有不同的特征，有的算法可能是一些用的物理的算法，有的算法呢可能带有模型，那有的算法可能偏数字信号计算，有的算法可能偏逻辑控制。那根据这些不同的算法就是的一些特征，我们如何去拆解，如何在这些这些处理器上去做异构化的部署，是对工程能力的一个巨大的挑战。那到目前为止，我们是在 DSP 和 CPU 上已经完成了
比如说虚拟现场、3D 提示音、5麦 K 歌的这样的一个算法部署，它所占用的算力大概是15%和2%。那后续的话，我们也会在这些平台上去构建更多的算法，比如说独立音区、RC， 比如说调音大师等等。然后在 CPU 上的话，我们会结合这样的一个模型，包括 NPU 这样的一个模型的资源，我们会更多的去部署一些，比如说大模型调音、乐器分离等等。这个我们在外面也有 demo card， 也希望大家能够去体验一下。说到这些，我再提一下硬件我们在硬件方面的话，也注重就是从输入到计算，然后到输出这样的一个完整的音频链路，然后从麦克风、数字总线，包括处理器等等一些相关的单元吧，然后最终在输出端聚焦在扬声器的新材料和氮化镓的这两个差异化上，然后尽量的为用户提供一个高保真、低功耗、个性化的一个车载音频的体验。然后氮化镓就是相对于传统的硅基芯片，我觉得它在效率和功率密度，包括成本这方面有一个重大的优势。然后在车载音频里边，它也能够让我们提供这种影院级300瓦低音通道的输出的这样的一个能力。最后讲一下总结和展望吧。对，作为就是这样的一个行业的一份子就是其实我们一直在思考，就是如何在 AI 到来之后，如何构建一套新的音频架构，让它就是以硬件抽象、生态兼容、异构部署为核心，同时呢又能够支撑当下的 AI 音频功放的这样的一个落地、量产以及更多的生态，然后又能为将来拓展更多的一个音频空间去提供这样的一个差异化的一个竞争能力，是我们一直在思考并且和执行的一些事情。然后车载音频呢，也从硬件定义逐渐走向了软件加 AI 定义的这样的一个关键的时候。所以说音频架构其实我觉得还是蛮重要的，所以说在这里面也提出来就是一个展望。然后第二个就是说在大模型到来之后，其实大模型怎么去跟音频去做一些结合，然后如何去融合到音频的这样的一个场景里边去，如何去场景化、个性化、多模态的去结合这样的一个业务逻辑，然后实现 AI 它能够去调音，同时 AI 又能够去评价，就我用 AI 调出来的声音，我也能够通过 AI 来评价它的好坏，来解决行业上就是一直存在的所谓的音效是玄学加科学难以评价的这样的一个难题。第二个呢，就是大模型在跟那个车载音频这个行业，大模型提效跟车载音频这个行业的结合，其实我觉得也是各大公司一直在关注的事情。如何去提效，这个我也做了一些思考。因为车载音频其实我们这个行业它有一些行业的特点，就是它的系统化能力比较强，同时呢它也有一些主观效果，也有硬件的耦合，也有场景的结合，也有一些交互等一些这样的一个关键词吧。然后在这样的关键词下呢，就是我觉得比较容易提效的是在有既定的输入和明确的输出的方向上，你可以通过大模型来提效。但是在比如说软件工程、功能测试，但是在产品的设计、算法、系统以及调音这一块，我觉得是大模型提效暂时是难以发挥作用。然后最后一个就是想说一下，就是我们在车载音频这个行业如何去构建它的一个行业标准。那这里边就包括空间音频的，包括声反馈的，包括声场控制的。其实我理解这一块的行业标准目前一直是属于空白的。对，所以说我觉得这个也是我们作为一个行业的从业者一直要思考的这样的一个事情。对，最后这个对，最后这就是我今天给大家带来的一个分享。然后呢，最后也非常希望能够跟各位高通的一个行业从业者能够有深入的合作，谢谢。